开始了，这没完了吗？你小新，你干啥呢？看这啥，盐酸左旋米唑。有啥用啊？咱们家那个狗不是这2天一直在咳嗽吗？我怀疑是肺丝虫，我把给羊用的去肺丝虫的给它拿过来了试试。这个是这上面写着的，牛、羊、猪、犬、猫都可以用，试试吧。我那个羊的话，我一次给它成年羊一次用10片，这个狗的话，给它用6片到7片就行。现在是7片，免费。哎，咱儿子的树皮儿，我不知道回来会不会生气了。哎，他回来他会发现他的树少了一个封皮儿，粘着膜了，粘着膜。这样磨一遍。哎，给他弄个药夹馍，人家的肉夹馍，咱们药夹馍。不然的话，你不对待这东西他不吃，光给他喂药片不好喂。走，咱们给那个狗喂去。这颜色看着好诱人呀！人家皮皮在哪睡觉呢？皮皮，在这儿呢。就这个小狗狗，它现在咳嗽的挺厉害的，干咳。来，吃吧。看，它吃的时候就在咳嗽，跟羊一个道理的，干咳。这只是喂了1次再喂，1天喂1次，连续喂2天，1星期之后再给它补1次就可以了。1星期补那1次是驱虫来的，这样它驱得干净一点。这一个算吃完了。差不多了。如果说你家的狗啊、猫啊也出现过这种情况的话，包括羊，可以试试左旋米唑，就是干咳，不流鼻涕，也不发烧，也不营养吃喝，这种就考虑到是不是肺丝虫了。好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大家如果喜欢我作品，可以关注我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